2014十大风云事件，飞风复合最哈。我爱你是到来生，我爱你是到来生。哦，2014就是爱你是的浪漫啊！苹果整理年度十大风云事件，首推飞风复合。14年前，王菲、谢霆锋就惊天一签，震撼华人演艺圈呐！但各自嫁娶，各自离婚，绕了一圈，才发现彼此才是真爱。9月在北京惊天一吻哦，又惊动了演艺圈啦！日前重演世纪牵手又惊动演艺圈，年度风云奖啊就颁给飞风啦。甜蜜蜜的还有这一对，台湾老板洪伟明和设计师吕方志在一起30年，一般夫妻都很难撑这么久了。例如林佑威结婚4年就拜拜了。最扯的就是插画家弯弯，结婚才10天就外遇，也是插画家黄大爷，当时就把刀在脸书呼吁，让人假迷网友不要花秀，结果轮到你了哈！九把刀背叛女儿小内，10月被拍到跟女记者周婷宇上摩铁，小内选择原谅，令人佩服佩服。在爱情选择上面，我希望未来是我的女朋友。那就老公就这样子过来了啊！其实你也爱摩铁啊！结婚34年，背叛老婆，跟熟女开房间，赶上年底风云事件频频的戒指事件。2014年，演艺圈憾事也很多，青蛙王子高凌风2月病逝，5月主播史哲维因忧郁症以塑胶袋套头身亡，6月欢欢也因忧郁症烧炭自杀。冷静一点好不好啊？今年新闻事件延烧最久，让中港台媒体最疲于奔命的，肯定就是房东呼麻案。这是什么东西？8月，房祖名、柯震东呼麻被逮，随即拘留，两人演艺前途全毁。房祖名至今仍被严压。至于这莫名烧起来的话题，这是网络疯传，为什么这么多人黑周星驰的文章？因为影射向华强是黑道，想再跳出来数臭星爷，他并冇自己摸頭，完全不認識也是朋友。向太就誤會咗啫，咁所以咧佢又即係我唔係親口講嗰啲嘢嘅。呵呵，向太點點就好了。愛放炮的還有他。鞏俐。哦，怎麼說？鞏俐得獎很容易，可是沒得到金馬5億影后的鞏俐，前一秒明明說此行開不開心啊？開心開心，下一秒卻翻臉批金馬不公正的業餘定節再也不來啦。蘋果兩傲慢，1年就這樣咻的過去啦，不倒。